节目由长安福特锐界独家冠名播出。先要上一炷这个香的是吗？对，你来了我一定给你得要烧高香啊，要敬你。咱们这个我跟伊利啊10年没见了，对对对对，10年之后，哎，我不是当面奉承你，我怎么觉得你小脸跟10年前一模一样啊？啊，骨胶原流失了一点，其他差不多。骨胶原流失到潘爷这儿了。哎，今天咱们是二马一潘呐。对，你太强大了，所以我得找仨老爷们来扛你。不用那个这样，我已经百毒不侵。对，没有像以前那么那个有时候说话这么尖刻了。哎，而且这个我发现伊利啊，这个外在没变化，内在有变化。刚才一见面就解决了我一个失眠的问题啊。哎，这你得跟大家传情送宝。你这怎么你就不失眠了？就是生完孩子以后就不失眠了，然后因为每天忙着就是24小时的喂奶啊、换尿布啊，所以孩子睡着你恨不得马上就沾枕头就着，然后孩子一有动静你腾就跳起来了，所以长期体力处于一个非常就是非常累的状态，对，透支的状态，所以这时候还管什么睡觉的条件，什么床舒不舒服，够不够安静，够不够黑呀，完全都没有了，所有的一切都就是所有的精神负担都放下了。所以你瞧，生孩子治神经衰弱，对，就是因为你不够累，超强的体力劳动治神经衰弱，脑力劳动你花多少都没有用。对，还有一个跟体型成什么反比，就是体型越粗越胖的时候，你就不会失眠。我一般判断一个人啊，像您啊，基本上可能睡得就不太好。全是，我就从来没失眠过。这不是，今天我就也谢谢伊利给我们来一开门红啊，这是要火呀，演这我的前半生罗子君啊。哎，他们说你演的就是一个作女，说是折腾吧。对，其实他是指的是他跟老公之间的，就是他。他在管理老公的那个方式，比如说查手机，没事儿老去老公单位，就是一听到了风声了就跑老公单位去晃一圈，然后总是注意老公身边有没有年轻貌美的女孩出现，就是其实他后来他把注意力都放错了，对，并不是年轻貌美的女孩子才会出问题。作这个字儿啊，可能北京话和上海话比较接近，但是很多人不就出了这个方言区，很多人不大理解这个作。你要谈这作，你必须得说清楚什么是作。作是一种，我们先说从文学上解释这个字儿哈，它是一种理由不充分的折磨对方的一种行为，包括把自己搭进去，把自个儿搭进去，是这意思吧？就是它不是完全没有理由，它是理由不够充分。我说对了吧？对，就是理由不够充分。把自己搭进去，然后把对方给折磨了，这叫作。我看见定义就说是什么呢？就是永不安分，永不知足，永远折腾，永远没完。这个还不算作，作还是有一个，他要有一个前提，就是他要把自己同时要伤害一点。对，没错，作就是没有理由，毫无理由的。有一点，就理由不充分。对，就是理由就是不充分，但是他又难受，他又不能让你舒服，因为他自己也难受，他就不能让你舒服，所以就要作一下。但是其实作你的时候，他自己也不舒服。我们说这个有一个拳叫七伤拳啊，就是说伤敌1000，自损800。我理解的这个作呢，就是伤敌800，自损好几千那种的。不是你那个河南没有这话吧？
没有。对，这话是个、嗯、这个话很奇怪。东北话可能有，就这几年流行起来了。我说谁谁谁特作。我小时候就说那家长就说你作呀，你又作呀。但是这个作这个字很奇怪，它在城市里特别流行。我原来跟农村人聊过，他们也不知道这叫什么，大概农村人也不怎么作。哎，你说你这上海这个作说的什么？都不是有个作家都叫什么作女写小说叫？对，上海作最早就是讲小孩的，小孩就是有一句话叫作天作地，就作天作地。那孩子自己也不知道哪儿不舒服，就是比如说睡醒了，然后就。无缘不知道哪里来的那个不开心就哭啊，就作天作地，就是作的最厉害。那用在女人身上一样，其实就是马老师刚才说的，就理由不充分的那个折腾。对，那他为什么要这样呢？这是一种发泄的方式，就是他习惯了，而且表示自己的存在，还表示对方对自己关心不够。对，他们甚至有人说，像这个《乱世佳人》里边那个郝思佳、那算作吗？是，就是你要是盘点世界文学史，所有的光彩照人的女主角都是作，作过，都是作女。你从安娜·卡列尼娜。到包法利夫人，就是本来是平平稳稳的嫁给了一个医生，嫁给了一个贵族，她一定要跟一个浪子，或者跟一个商人，哎，就好上，然后最后咣怼火车了，就把自己给作进去的这种命。其实我觉得是不是这种人呢、啊？是这个生命能量比较强，就是他就非得折腾。你像我们男的啊，就是有点这个直男癌，像我们男的一般说哪个女朋友就作呀，就是说。一般这男的就说你省心不省心，就有的人那个女朋友你就觉得她就是整天寻衅滋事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哎呀无事生非，反正就是得折腾你啊，你给我这个买个牛肉面回来。好，这男的买个牛肉面回来，然后他得问你啊，想吃了，就不是可能不想吃，甚至吃的时候问你，哎，你吃了没有啊？那男的都不知道该怎么回答，他要说我吃了呢，这女的就是嘿，我还没吃呢，你就先吃一口。这男的要说没吃，你怎么那么傻呀怎么的，就是这种，就你说女的是求关注吗还是怎么的？可是你不觉得有很多男的喜欢这样的吗？你不觉得吗？这深了就是尤其当今的那个社会，其实你说以前说女性不独立，要求女性独立啊什么的，现在就觉得女人你不作了也不好，你不作了你天天那么懂事儿，就不用来担心你男人又不舒服了。所以女人到底要不要作呀？是不是要作一点呢？还是不是？就是有句网上有句话说是什么呢？从来温柔没有用，是吧？唯有作女得男心。就是会哭的孩子有奶吃吗？这个作这个字儿说狠了，比这个说的很厉害。我小时候我在想，现在好多年不说这话了。大人最爱说的一句话是你作死，嗯，是吧？上海也有这句话，作息。作息就是作死。上海人说的太温柔了，就是北方人说你想他要作死啊，就是这就是你要折腾到头啊，是这个意思。因为他有个歇后语，就叫耗子舔猫的鼻梁骨，作死啊。那就像黄鼠狼给鸡拜年，不是鸡给黄鼠狼拜年，有点像。他这个就是他这个语言中呢，他很明确的把这个作，因为作这个行为是确实很复杂。我想来想去呢，也比较适合长篇电视剧的这个女主角啊，对，因为它比较复杂嘛，它是一步一步的演绎成最后，就是所谓的量变到质变，就是你可能一开始小炒怡情，对吧？完了以后，因为这个都不用说，结过婚的都知道，你结婚了吗？结婚了，结婚了就知道，小炒怡情啊，然后呢，大炒不太好，没命，对，那一点都不怡情。所以他在这个小炒中呢，他获得了一个利益，啊，就是因为咱们节目说话有时候老受限制啊，我就不能说太深。就是什么叫小炒怡情呢？就往往夫妻俩吵完了以后，会有一次更好的这个惊心动魄的行为来发泄这段。是，对吧？每个人都英语里，对，英语里专门有一个词儿，他我跟你说就是个能量，就是能量，就是有的时候啊，两口子这个吵啊，我觉得就像那个水坝积聚了较高的势能，所以他最后他这个要释放，但是有一个就是叫戒，很多女的呀，就跟这个丈夫能过得很好，有很多人看着不般配，啊，我记得原来是谁呀？
我忘了哪个主持人就说过，他跟他太太，别人都觉得特别不般配，然后老觉得他们要离，就为什么没离？他就说了一句话，就说我跟我太太不管什么事情做到极限的时候，我太太清楚的知道那条界限在哪儿。嗯，就是他做到头，他就到这一步，他绝对不迈过去，迈过去这家庭就崩了。啊，这就是一个生活中的艺术了。哎，那伊利，你觉得作是你的性格吗？就特别不会。你年轻的时候作吗？不能，现在还年轻，现在也年轻。20岁的时候，更年轻的时候，可能会有过吧，可能有过。因为我以前有一个不好的习惯，就是不开心了以后我不说出来，就是不开心，就这个不开心是让周围的人也不开心。我跟我爸妈其实就老是这么，就是这么不开心。比如说，我举个例子，他们说带我出去买一双皮鞋，然后呢，走了一路。我小时候有一个非常不好的坏习惯，就是看到那个喜欢的东西，我不说我要。你知道吗？我不说，我让别人知道，我让他们猜。然后我妈妈就说：“这双好不好看？这双好不好看？这双好不好看？”其实好看，还是摇头啊，那就走下一家店。然后我就心里就开始不开心了，我心想：你怎么没猜到我要的这双？走下面一家店，因为以前的鞋店你知道，鞋差不多的，又有这双，要不要？结果呢，就是那种。没有理由的，就是这种不开心，然后结果没买到鞋，我妈妈说又不是我的错，是你没有说哪个有你喜欢的，一路上不开心，坐公共汽车回家。我妈妈如果从她跟我爸从前门上车了，我就从后门上车，然后他们俩就在前门喊我丽丽丽丽古雷亚古雷亚，然后我就觉得很没有面子，你知道吗？在外面。这么大声喊我，我就装没听见。我妈气的，她说：“这个小孩子怎么这么倔？”她说：“叫他都当我没听见，我很没有面子啊！人家不知道我在公共汽车上干嘛。”所以，我们家有很多次出去买东西都是这样不欢而散回来了。所以后来我就发现，我是这个什么问题呀、啊？是作的问题。作，你这不叫作，谁叫作呀？你知道，我看的就是很多这个男孩就投诉，就现在都是80后90后，就是说女朋友作，有一大特征。这大特征甚至有一次啊，我在这个李宗盛大哥跟我们做节目，哎，李宗盛大哥这一辈子这个婚姻恋爱经历很丰富，我记得哈、啊、就很有意思，就说起这个事儿，他说啊，我深有体会的讲。他说：“我是真心的希望这个女士们哈、啊，你想要什么你就明说，男的猜不出来。”哎，我觉得这凝聚着很多心酸。不是，他还有一点，就是他刚才说的特别全面，就是你猜出来也白猜出来。他先否认，他希望你再追究这件事。对，我希望他们干嘛？就把那鞋买下来，硬塞到我手里，是我不情愿的样子，我接受了，但我心里特高兴。这个方式就是林黛玉的方式。林黛玉跟贾宝玉的交往过程中，基本上他想要什么东西，他一定很嫌弃。所以你看，我小时候多作，但是我后来长大以后，我就是突然就明白了，这对谁都没好处，对我爸妈没好处，对我也没好处，因为我没有得到我想要的东西，他们也很生气，也很不开心。所以后来我就跟自己说，就是千万不要做伤人又伤己的事儿，然后就学会就说出来。哎，你是不是觉得就是说，有了孩子以后的，然后这个人呢？为人也宽缓了很多，是的。所以他们现在有句话说什么叫成熟啊？说哎，有一个定义说成熟啊，就是慢慢心里有别人了。嗯，学会换位思考了。嗯，就能够站在别人的角度去，体会他当下的时候的那个心理状态。这个成熟有一个最大的标志啊，就是能承受委屈。就是成熟，你要一个人什么委屈都不承受，这个社会也不是为你一个人设计的，啊，皇上还委屈呢。过去那个雍正皇上刻一方印叫为君难，就是我当一皇上多难呀，该这不到哪儿都盖。哎，那伊利，你算是严母还是慈母？我其实我刚刚做妈妈的时候我是严母，后来我慢慢的就是让自己一定要学习做慈母，尤其是第二个女儿出生以后。这有什么不同呢？特别大的不同，就是第一次当妈妈的时候，谁也不是天生会当妈妈，对吗？那你所有的这些育儿
教育来源于哪里，就是来源于你的父母对你的方式。我们七零后的小朋友长大也是挨打长大的，小时候你都挨过打，当然棍棒底下出孝子，我爸说文化，对，我爸就说那个时候工作压力那么大，回到家里那个不听话什么，就一上来就屁股啊，那个屁股上就开始挨揍了嘛，有时候打的鼻血都出来了。我猜你是不是那种小女孩，我小时候见过一种啊，就是你打呀，男孩反而鬼哭狼嚎，有一种小女孩咬牙就打，你打，你就让你打，也不说错。你看，这就是你的性格，就是拧，然后在那儿也不哭出声，就是流眼泪，流眼泪，撅着个头，眼睛还盯着你看，你知道吗？对对，你就是那样的。哎，你怎么知道？所以就把家长给气着了。对，所以就是说我一直认为，就是说孩子要像我爸妈这么管教我，叫棍棒底下出孝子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女儿出生以后呢，我没有打过，但是呢我就是对她也是比较严格的。比如说一岁多的时候，她把一碗饭扣到自己脑袋上玩儿，那是喜剧演员。对，然后我就必须让她把那个饭粒通通给我捡起来，然后她一边捡就一边哭。然后呢有一次就是说捡的不干净，我就打了他两下小手，然后呢特别逗，就是那个打完手，我那天就是还发了一个微博还是朋友圈什么的，就是说这个事儿，结果我老公知道了，打电话来就来说你怎么可以打女儿，因为他小时候也是被爹妈揍大的，是，你怎么可以动我的女儿，然后我就烦死了，我说这打个小手心至于吗？我把电话挂了，然后他就接下来家里电话响了，打拿起电话他就哭，跟我爸说爸他打我的女儿，然后我爸就乐了，我爸说你放心，那是他亲女儿，他不会那个怎么样，好好好，我替你看着他。这现在是爸爸心软，是的，因为他觉得什么，他觉得小时候挨着很多打，他不希望再对自己的孩子再让他承受同样的这种痛苦，所以那个时候我对我女儿是比较严格的。可是第二个孩子出生以后，我突然发现两个截然不同性格的小孩，就这个大女儿是一个很容易认错的孩子，二女儿就是一个拧的要命，跟我一模一样的小孩。那什么大女儿是打出来的？那不是有天生性格，天生性格。所以我突然发现，其实不同的孩子要不同的方式对待。可是就是说，这些道理对于一个一岁多的小孩来说太早了，他不懂，礼貌跟这是两码事儿。他拿那个饭扣到脑袋上，他是觉得好玩，你要搁到别的有的人家里会觉得这是哦，他好好玩，他有创造力，或者是他在玩，拿饭在玩，但我们是觉得你是在浪费粮食，对不对？所以就给他架扣了一个帽子上，你说你在浪费粮食，所以你会打他的小手心。所以后来我其实挺后悔的。你知道我刚才为什么，我就觉得你就是那种从小父母打的拧的就让他打，默默流泪的那种啊，默默流泪。哎，我觉得你要说从这个最年轻的时候到比较不年轻的时候，就是有了孩子之后你的这个变化呀，我有时候觉得啊，你可能是二十几岁的时候啊表现出一种刚劲儿，但是呢你也不要以为你真的变了这个作劲儿。我觉得是有了孩子之后啊，你那个刚劲儿变成了一种韧劲儿。你比如说我有例子，你好像我原来看过一个关于他的报道，就是他那个学表演的时候说人家让你们演个什么戏啊，演个什么戏，本来可能是吃了20块钱的面，最后给人骗了要收2000块钱。那按照这个戏里边的要求呢，俩女孩就应该哭了。他就不行，你当时是怎么着？愣是哭不出来，然后呢，就导演骂也骂了，说也说了，就是哭不出来。后来就让那个化妆师给我点甘油，你知道甘油，硝酸甘油点在眼睛里多疼啊！治心梗的吗？多疼啊！我还是没有流眼泪，哎，我就睁着眼睛在那儿，眼睛瞪着，然后眼睛憋得红红的。剧本写的有问题，就是应该让马伊琍把老板打一顿。对，因为我当时就是这么说，我说我不信，干嘛要哭啊？我说他骗我们的钱，我干嘛不去报警找警察？我去投诉这个老板，我干嘛要哭呢？哎，你瞧，其实可以看出他认这个理儿，认死理儿。马伊琍其实不是作女的，他是一个有爷们儿气的人，就是他小时候的那个倔，跟大了之后的这种表现。跟他剧里边的那个人物是不一样的，我觉得就是看这个气质啊和其实作风，
包括你后来的，我觉得这些经历，它是一个爷们儿气比较利索的、比较要强的一个做法。这而且你作不作，我经常是跟这个你的组合有关系。如果对方是一个需要你作的人，这个女孩她就会作；如果对方是一个比你还作的一个人，这女方啊，她就不作了，她就可能就爷们儿，或者她就对不作了。是惯出来的。是条件反射出来的，不是，就是他是有他的一种狠劲儿。我现在发现，就是说他那种狠劲儿啊，你看表现在就是说，就生了孩子以后啊，我有一次看过你写的一个长微博呀，哎呦，我就觉得奶孩子的母亲真是太值得尊敬了。就是说，好像全世界有好几十亿呢。就对啊，他不是他还演戏，问题是他还演戏，叫背奶演戏的这么一奶妈。然后呢，可能有的观众会觉得，哎，你体型有一点点变化。他就讲，他说当时怎么挤奶，我的天哪，我觉得你那个简直惨绝人寰呢。你没有，其实就是说。你想要把一件事儿做好，一定是要付出代价的。但是我去年去贵州，去那个贫困的山区，你知道我进那个乡镇的医院啊，那坐一排妈妈都是在喂奶啊，为什么他们都能做到，我们城市里的女性做不到呢？这是而且这是最天然的。哎，不是，这就是你比如我要是你家里人呢、啊、就是你为什么较这个劲呢？就是也不是说多穷，对吧？你一般很多女的生了孩子，不就是专心在家带孩子，等孩子大了再工作再什么？你这个非要奶这个孩子，还要去演个主角，几个月的这个拍戏，这不找罪受吗？因为我觉得我能量够，就是我有这个能量来把这两件事儿都完成好。我刚才在想，他说这个对孩子的教育，原来我也没想过这个事儿，就是性格决定很多事情。你知道孩子，他说刚才打孩子手心两下，其实没有什么不可以，这叫惩戒的，惩戒很重要。一个人啊，一个孩子成长成一个性格完善的人，一个人走向社会能够在社会上有用，很重要的是戒律告诉他的，引导没有用，戒律告诉你什么不能做。如果他很清楚哪个不能做，你比如说那当时我儿子到英国去留学，十几岁就走了嘛，就初中一毕业走了，我说你出国没有人跟着你，那时候他出国我是不允许家里有人陪着永远长不大啊，16岁就走了。我说就俩事儿你不能沾，其他的事儿我不管。第一，毒不能沾；第二，赌不能沾。这俩事儿我说沾上一辈子都不会愉快啊。其他的事儿我不能说，你连恋爱也不能谈，这事儿我也管不了，是吧？所以呢，儿子有这事儿你从来不担心。哎呀，女儿不一样了。女儿也是我说的这两条，就今天社会这两条诱惑是非常大的啊，尤其这个吸毒啊。对，我这两天有一个报道，就是那个吸笑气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知道。对，我看了半天那个报道，而且我发现那个东西是一个很普遍的商品，是那谁都会尝试。尝试以后你想就恶果就出来了嘛，所以我说这个戒律很重要。你跟你自己有戒律吗？我是一个自我控制能力比较强的人。哎，我看也是。就是我是一个，我从小就是这样。比如说我妈妈，我高中的时候晚上有时候出去玩，跟妈妈说好10点钟到家，我一定9点半就到家了，我绝对不会卡着10点回来。然后我妈妈就说，因为你每次都提前回来，所以你每次说你要出去我都让你走。如果你下一次是你有一次是晚过10点的，我反而就我可能下次会不信任你。所以我从小都知道这个自律非常重要。而且呢，你看就像你刚才说的这种，哎，我就说他小时候比较拧啊，比较拧不是认死理吗？其实呢，所谓你要说人的成熟，什么叫就人就能不认这个死理？我最近啊有一个体会，就是这前两天呢有一个老哥，就是你这岁数的，这老哥呢是个科，我这岁数都是大爷，爷爷，老哥是一科学家，你知道吗？这科学家呀，他这个思维啊，太讲究这个精确。然后呢，你想他这个岁数的人跟我讲，他说最近我跟好多年的老朋友啊碰这么一件事儿啊，他说我成熟了。我说您就这么大岁数，说为什么成熟了呢？他说其实是个很简单的事儿，就是这个朋友啊。去年呢找他借过3次钱，是分期借的，那么加起来呢他记得呢是16万，你明白吗？结果那天就说起，就是饭桌上说起还钱的事儿呢，哎，他那个朋友就说呀，哎，该还你钱了，
说是那个啊，15万，我明天就给你。哎，他说心里说不出来，说不出来。他16万，你看这个地方，他就说啊，他说我特别后悔，为什么他特别后悔？他就说他成熟了。他说我当时啊，马上我就说，哎，咱们俩可不要因为这10000块钱影响了咱们俩的朋友关系。我有可能记错，但是呢，我回家查查，我有底儿。要是呢，这个是我错了，那你就还我15，这没你不还我15也没不还我16也没关系。他以为他这个话交代的很好吧？我一听我说你们俩这朋友做不下去，就是因为你这个应对，你就是他明白一什么呢？他说我一辈子不是说我不重视友情或什么，他说我只是习惯认死理儿，要把什么事情都闹清楚。他说只要最后闹清楚了，他到底借我是15还是16，那他少还我1万，我一点都不在乎。但是我就跟他说啊，我说你看这说明啊。问题在于，往往就是事情啊，不要闹清楚。我说，你看，他少10000块钱，他怎么办、啊？哎，马爷，你比如说，我如果我就会有这个反应。比如说，我说，哎，明天还15，我说你还16，你说，哎，我记着15，啊、哦，你看我这脑子，我记错了，对。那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那你也把别人对呀、啊，因为钱跟别的东西不一样，因为。本来我们就不准备为了这10000块钱让朋友之间生出尴尬来，这个是，所以我就认为，要是我反应快的话呀、啊，马上就承认记错了，这是因为不值得嘛。可是为什么你没有记错呀？是非不是这样？对呀、啊，你看这俩拧头，你们这俩拧头，三个都是一样的。我不拧，我也不是这态度。啊、我有一个很婉转的方法说，但是这样反应快。比如你说哈，我是那16，你是那15，你说15。如果我反应快，我说哎，好像不是15，我记得13吧。他们算一算，一个5万，一个5万，一个6万，这不16万吗？你得这么来啊、哦，你明白吧？你先把自个儿往下降啊，往下降到底，然后你就比较好说，因为这个不可能没有是非，而且没有是非，你会记，任何人都不会没有感觉。跟你财产没有关系，对不 对？跟财产没有关系，我给你都没有问题。但是这事儿不能不明不白的。哎，你看，借还有一种是什么呢？就是这钱借了还了没还？过去有经常有这事儿，其实那种小钱，借完了啊，现在人都拿钱，有时候也不当钱。你比如说，单出门我说，哎呦，文涛我没带钱，借我200，我也忘了，你也忘了，就都没事儿。农村妇女过去这个事儿你得说清楚。对，农村妇女吵架的一大半儿。就是因为你借钱没还，借了我多少钱，借了我多少斗米，你还没还，你还了多少，最后他发展到喝药去，说我得喝农药以证我这话是对的，他觉得这个理儿比天还大，是吧？你看咱们，你说这咱关于成熟咱就不一样了。可是我的观点是认为，你真的认为这是成熟吗？对，我认为，哎，我倒一定。咱们明天都问他借钱去。我要少还你1万。你就算当时成熟了啊，咽下去了，然后你这最好的结果就是你这辈子纠结这事儿你不跟别人说，不好的结果呢就是你后面说买回东西那人借人钱少还1万，以后隔了我绕一圈听他告诉我了，你看就这个结果。那你说难道你们俩闺蜜就这么这算算这等好算清楚了，有一个人没面子了，你们以后的感情呢？我跟你说啊，我跟我的闺蜜之间我们从来不借钱。你这绝根了，经不起考验吗？这是不是经不起考验？其实我跟你讲，我们上海人啊，就是从小我就知道，你比如说你想买什么东西，你只做尽自己能力范围之内的事儿。你有10块钱，你就买8块钱的东西。我绝对不会要买一个东西问人家去借那个钱，除非你是借应急。比如说我今天就像是、啊、出门没带钱，出门没带钱，或者是家里有人住院，我没带钱，你赶紧借过我去付一个医药费，回头我还给你，没问题。但如果是一般情况下，不是这些救急的话，救穷绝对不救。就说你，我跟我闺蜜之间从来没有一分钱的来往。啊、哦，那出去喝个珍珠奶茶谁买单？那没事儿，我买单、哦，闺蜜买单，这都没事儿，这就是正常的人际交往。哦、但是涉及到这个一定量的这个，上海人跟北京人或者跟北方人的区别，我觉得上海人在钱上不会出问题。对，就是分得很清楚。那可能借钱也得一式两份写好了，写清楚，你就不会出现我喝酒的时候说哎怎么记差了这种事。对，哪怕亲戚之间借钱，比如说周转买房子的时候，时间比较长也会写清楚，然后按那个利息算一下。这就是为什么说上海人说人情味不太够的地方，但是他规则够。
对呀、啊，这一点是上海比较现代的地方。而且人家也不会回头说你，看我借，当时我借他那么多钱，你看那房子还是我借他那么多钱，当时借了那么多，其实人家把利息还给你了，你也啥都说不着，对吧？这也挺好的。我以为我成熟了，照你们一说，反而是幼稚了。哎，采夫，你觉得就是说你二十几岁的时候和现在来讲，你觉得是成熟表现在哪儿？成熟，其实我比较了解男人的成熟方式哈，就是女人的可能啊，你说说男的啊，我也感兴趣啊。男人的成熟方式，他的一个标志是说理解自己的老爸了，就说你理解你的父亲了，这个就其实暗合着经常会有一种弑父情节哈。就是我自己的成熟的一个标志是，我因为我小时候很沉默内向，就是高中毕业到大学之后，从大一开始给我爸写信，基本上一个月能写两封讨伐说。你怎么教的我？这到大学之后都没有别人优秀，又不说话，又内向，你又不怎么不给我读书，然后你这样做的不对，那样做的不对，非常愤怒，然后就是一封一封一封写了半年。后来这个，因为我爸是一个校长，小学校长，后来他们副校长跟我说，他说你爸每次收到你的信之后，就关着办公室的门啊，在办公室哭半下午。哎呦，他说他出来之后就自责，说我怎么没把我儿子小时候那样培养？他说我讨伐了半年之后，我突然间对我爸爸是感觉大变。哎呦，我说爸爸，我又写信说，你是我的这个这叫什么？我说我从农村到城市，全靠你这个史诗性的一脚给我踢上了火车，要不然我在农村跟我叔叔一样，我们就一个卖油条去了。啊，就是你，我说太理解你了。我说我找补以前的东西，他哭得更狠了。就是说，但是我从那以后就觉得，就是父子之间的和解，让我理解别人了，也理解我自己的局限性了。有一句话说的特别有力量，就是说，一个人的心胸啊是委屈撑大的，这话有力量吗？对你天天都哄着你，你那个心胸就越来越窄，只有难听话。委屈你了，这事儿干了半天一点好没有落人家身上了，你慢慢心胸就会变得非常宽。我这心胸就这么宽的，你甚至有时候你觉得你好像是在你自己的这个单位里，你一言九鼎，你说话就算数，但是你依然心目中有很多事情我自己就厌了。是，我现在厌的事儿多了，说两件听听。那不能说，不能说。所以说，我说这番话，他最能理解。特别理解。其实我真的是觉得成熟这个东西有一个代表，就前两天我就跟我跟我先生说，我说你有没有发现，我现在出门特别爱说对不起、不好意思啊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特别爱说这个，就是有时候不是你的错，我也脱口而出，就是大街上有时候人家撞了我一下，我也说哦对不起。不好意思，我习惯了已经。但是这个带来的什么呢？就是你自己不生气，人家撞了你一下，你还跟人说不好意思，你当时就没有一点都没有觉得，嘿，这人撞了我，他怎么不跟我道歉？没有这种感觉。然后就像那个马老师说的，真的是我觉得能承受委屈，你就有多大的心胸，这个会让你很多事情会释然的，会释然的。我举个例子，前天我坐高铁来北京。我要去那个卫生间，卫生间门是虚掩着的，我就一推门，里面有一男的在里面，他砰就把门给那个关上了。我心想这门是锁也没坏，你干嘛不关着门上厕所？完了过了一会儿他出来了以后，他看了我一眼，就是那个大摇大摆的就出去了，然后我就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，我就进去门推开一看，洗手池上全部都是水，然后那个擦手纸全部都被揪出来扔了一地，然后那边马桶没有冲，就是一地都是很脏很脏的狼藉。我感觉是这个人在里面恶作剧，是一个成年人。然后这个时候我就特别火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进不去那个厕所，然后我就退出来，看着那个人的背影扬长而去，你知道吗？那个男的。然后我想了想，算了，这不就是你叫列车员来也就是给你稍微把那个厕所冲一下，你还能改变什么？然后我就把他扔在地上的纸把地上就这样擦了一擦，然后那个帮他把那个马桶冲掉。对，然后出来以后我心里想，其实也没有什么，修行。对，就是也没有什么。我可以告诉你，那个男的他不是恶作剧，那男的就这毛病，
这也是一种委屈，这种委屈是一个社会给你，跟你没关，你我凭什么呀，我这个这个坐高铁，我买的票是这个商务座，是我是最好的环境中，我凭什么要做这个事儿呢？那你要做了就受委屈，受委屈就是修行，修行就把你心胸撑宽了，就这么个逻辑。对，过去这修佛的讲叫忍辱波罗蜜啊，就是你能忍多大辱啊，但这是不是有点怂啊？不是，我小时候看那个评书的时候，我记得后来就是看评书，有人做个评比说，碰见愤怒的时候，你的脸色变成什么色，说明你的武功和修为有多厉害。嗯，比如说张飞会变黑，什么关羽会变红，啊，窦尔敦会变白，会变白，或者真正的牛人是什么色都没有。啊，什么动作也没有，面不改色，就是这个叫美林大士有静寂，特别安静的时候，你就觉得哇塞，李寻欢出现了，这什么是咔，一定是武功最高的，修养最好的那个人，都不用武功，打牌就能看出来。那个打牌啊，我不打牌啊，我看人打牌，一上牌桌那人什么德行能看出来，有的人一抓一手好牌都开始这样了，这人打不了牌。打牌最怕那个面不改色心不跳，抓一手牌你永远不知道他抓什么，所以那个反正都在脸上一抓，那眉毛往上一挑的全完蛋，那有人就看见了。这个我的但是我觉得这个还真的跟经历有关，实际上是因为你遭的这个窝心事儿啊太多了。所以我说我植物神经紊乱嘛，就是我就是本来是个特别架不住事儿的人，就是哎一点小事儿我会想半天哈。但是你看近些年我也觉得我在走向成熟，就是因为我后来发现呢，人生就是倒霉啊，犯错啊，就是你知道吗，就是你会后来你会觉得哎，第一开始出现了一个问题，精灵汪当，哎呀赶快去解决这事儿怎么办，后来我发现今天这个问题解决了吧，明天新的问题又出来了，然后哎，我就终于明白这个道理，不断的出错，不断的这个遇着事儿，不断的这个遇到挫折，这是个常态。你这辈子就是不断的这个制造问题，然后等着办法来找你，是吧？而且就是我觉得，如果遇到问题，在我们很年轻的时候，通常出了问题，你会指责是谁的错，是谁的错。其实这个非常浪费时间，而且会让你的情绪越来越不能可控。后来你会发现出了问题先解决，为什么先解决是最有效的，是最节约时间的，尤其是在工作状态中，是谁的错，咱们解决完了工作以后，这时候你的怒气已经下去一半了，就是说你的情绪不在了以后，你可以非常理智地面对这个问题，那么你才找出错的那个人跟他说一下，你看下回不要这样或者怎么样，因为你在当时把那个人揪过来说，你就像那天在卫生间，其实那个人走出来离我没多远，我已经看见了，我就想我要不要叫住他，其实你把他这事这会儿拉过来，他死也不会承认的，你信不信？而且他可能说就这样怎么了，我干嘛要帮你冲，对不对？对，他还说前面那人了。对，这样其实这样对他，但是你难道说你现在就是圣人了？就你有没有你忍不住的时候呢？有啊，当然有啊。那怎么办呢？那你还能克制住吗？有的时候你还是要发火的，还是要发一趟火的，就是你还是要找地方去倒那个垃圾的。你怎么倒垃圾？有什么招？我倒垃圾啊。找闺蜜，对，其实是我有一帮闺蜜就特别好，我们有一个群叫自建群，建就是言字旁的那个建，就是我们经常定期的见面，然后聊各自最近生活当中遇到的不开心的事情还有委屈说出来，但是呢我们有一点特别好，我们这几个人都非常客观，但凡是你自己身上的错，朋友们一定说出来，这个事儿是你的错。对，所以非常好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这个，就是我们就这三个女孩子，我们这三个闺蜜，其实很多问题就迎刃而解。有的时候你想不开，一点点事情想不开的时候，为了那一口气，女朋友一说，哎呀，其实没有这个必要，我觉得你也有怎么的。说完以后，哎，还真是这么回事，你就不较那个劲了，自尊心也不在那儿作祟了，然后就问题就迎刃而解。然后你照着那闺蜜给你指的那条，她说，比如说，你就打个电话说，哎呀，什么什么，就直接说嘛。结果那个电话一打话，它就是你要的结果就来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一切问题就迎刃而解。所以我觉得就是这种方式是一个特别好的我倒垃圾的方式。我们就经常
见面倒垃圾，我们不是那种什么互相越说火气越大，给你拱火。那你这群里还缺人吗？缺匹马，加一匹马啊！对，过去这修佛的讲叫忍辱波罗蜜啊，就是你能忍多大辱啊，但这是不是有点怂啊？所有的光彩照人的女主角都是作，都是作女。你从安娜卡列尼娜到包法利夫人，就是本来是平平稳稳的嫁给了一个医生，嫁给了一个贵族，他一定要跟一个浪子，或者跟一个商人，哎，就好上，然后最后咣怼火车了。这个就其实暗合着经常有一种弑父情节哈，就是。这两天有一个报道，就是那个西孝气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知道。我看了半天那个报道。这世界很酷。